什么奎贤，为什么奎贤就不要选圣女？我觉得最太完美的声音是声音，因为他所有的榜样，他所有的榜样，所有东西都很好。哇，你们好，彼此相互欣赏哦，太完美，太完美。其实每一个人的欣赏的角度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所以他们每一个人呢，都各自有很多的粉丝来支持啊。不过讲太完美三个字，不能光说不练的，对不对？今天既然六位呢来到现场了，又说自己是太完美的话，有没有人可以代表出来展示一下你们太完美的才艺？我们要才貌双全才叫完美。没错。来。